博士。听到我现在这么浓重的鼻音，你们大概也知道我这期视频要讲什么话题。前段时间呢，看到这个博主发的视频，他乘坐飞机的时候，因为患有鼻炎和感冒，导致在飞机下降的时候耳朵有持续的刺痛感，还倒吐酸水，让我想到了去年暑假的时候，我和我朋友一起去飞普吉岛，对，就是那场让我上了热搜的泰国之旅。我的朋友在曼谷感冒了，然后飞普吉岛的时候，飞机上升的那一瞬间，他耳朵突然一阵剧烈刺痛，然后就听见了。我们俩在那架小飞机上真的要吓死了。下了飞机之后，过了好久才好。我之前也从来没有遇到过这样的情况，后来我才知道，如果你患有鼻塞、鼻炎、感冒这类情况，坐飞机的时候，鼻腔到耳朵之间的通道叫做咽喉管，它会堵塞。飞行的过程中，由于气压的变化，就会引起耳痛或者耳闷。缓解的办法呢，就是在起飞或者降落的时候，咱们咀嚼一些口香糖或者做吞咽动作，但亲测啊，吞咽动作千万不要动，或者提前用点鼻炎药，用专用的调节耳压的耳塞。但有的科普说可以用捏鼻子的方法来缓解，其实不太行啊。如果咽鼓管已经堵塞了，你强行在那里捏鼻子吹气，只会让耳压更不平衡，引发耳痛或耳鸣。其实鼻炎是在我们生活里面比较小的症状，但是得过鼻炎的小伙伴们都知道，慢性病真的会让生活质量大降特降。我呢，基本上就是阳完之后才得了这个毛病，刚好又是在换季，所以我的鼻炎也是卷土重来，还伴有咽炎。今天呢，我们就把鼻炎的机制和治疗详细的和大家讲清楚，进度条在这里各取所需。鼻炎这个名字听起来非常科学和正式啊，其实就是你鼻子里面这层黏膜它发生炎症，那这层黏膜是什么？就是你抠鼻屎的时候手指碰到的地方，而引发鼻黏膜炎症的原因可能是过敏源、花粉、猫毛、狗毛、污尘螨，这种呢咱们就叫做过敏性鼻炎。还有非过敏性鼻炎，它的诱发原因可能来自于刺激性化学物质、空气污染、强烈的气味。那鼻子里面的通道，你看鼻子就这么小一个，鼻子里面的通道本来就很窄，你黏膜引发炎症之后，它就会水肿，一肿不就鼻塞了吗？而咱们的鼻子为了清除这些刺激物、过敏源、病原体，鼻腔黏膜就会产生更多的粘液，这就导致你一直在擤鼻涕。还有一种呢是结构性的鼻炎，就是你鼻子内部的那个结构长得不好，比如说鼻中隔偏曲、鼻息肉，如果很严重的话，就是需要手术治疗的。那咱们普通人的这个鼻炎呢，大部分人都是以过敏性鼻炎为主。如何缓解呢？如果你不是过敏的很厉害，发作频率特别高的话，首先可以做到家中的卫生条件要改善啊，要做到时常清洁。然后在发作的时候呢，咱们局部用药。如果你经常发作，换季的时候苦不堪言，甚至累积到了眼睛也得了过敏性的结膜炎，那建议你去皮肤科、耳鼻喉科做一个过敏原检测。如果你知道自己对花粉过敏的话，那就在这些过敏源活跃的季节尽量避免外出，什么梧桐区就别想去了。对尘螨过敏的话，家中一定要定期清洁，用高效的空气过滤器，用尘螨清除的吸尘器，减少尘螨和宠物毛发的聚集。当然，被子勤晒太阳也非常有用哦。再提一嘴，现在宠物毛发其实已经有过敏针了，你们知道吗？因为毛发过敏不能让小狗小猫的伙伴们有福了。第二件事情呢，就是生活方式的改变，定期的用生理盐水清洗鼻腔，其实是可以帮助清洁过敏源和里面的粘液的，就像给鼻子洗澡一样，保持它的清爽。第二个呢是保持适宜的室内的湿度，30%到50%，可以减少尘螨的繁殖，也让鼻子更加舒心。那其实最重要的还是药物治疗，我建议呢还是尽早治疗，不要等这个症状发得非常严重才考虑用药。老鼻炎人都知道，就是发得很厉害的时候，你用药就没有效果这么好了。一般的用药它分为口服和鼻喷，口服药呢是常见的抗组胺药，它可以有效的减少大家的过敏反应，例如说喷嚏、眼痒。那药店里面可以自主购买的，例如说盐酸异力嗪和氯他定，我家里呢几乎就是囤货状态。副作用呢就是可能有些药它白天服用的时候可能会有嗜睡的症状、注意力不集中等等。鼻喷制剂有好几种，一种是减充血剂，这种药物呢可以暂时的缓解鼻塞，但是要小心，不要连续使用超过3天，否则可能会适得其反，让鼻子赖药。相比起第一种呢，更加安全有效的是鼻用喷剂。类固醇鼻喷剂呢是针对鼻炎的重武器，它可以减少炎症，让你重新获得自由呼吸的感觉。我们现在用的最多的是布地奈德，但是其实很多人他们都会听激素就色变，觉得用了就会引发很严重的副作用。小姑娘可能最担心的就是发胖了，但是它是一个局部用的鼻用喷剂。局部用药的意思就是这个药只在鼻腔的局部起作用，进入血液的药量极少，可能只有微克的程度，不会引起什么依赖上瘾，也不会引发那些全身的副作用。那它的作用机制很简单，第一是可以抑制炎症，就当你过敏
敏的时候，身体会释放一些炎性因子，就是这些炎性因子让你鼻塞、流鼻涕、打喷嚏。布地奈德呢，它是可以减少这些因子的产生，从而减轻你的不适。第二呢，是可以减少免疫反应，它可以冷静你过度活跃的免疫细胞，特别是在过敏反应里面起作用的这些免疫细胞，这样你的鼻子就不会这么敏感，症状也会减轻。正是因为这两个特点，这种布地奈德的鼻喷剂可以针对多样化的诱因进行干预，不仅是可以适用于季节性的过敏性鼻炎，还适用于这种脑尘螨、老霉菌引起的常年鼻炎也是可以用的。最后呢，它还可以缓解鼻腔内的充血和水肿，就可以帮助你更顺畅的呼吸。其实这个成分在临床上的治疗非常的广泛，而且也出现在世界卫生组织儿童用药清单上，在作为鼻炎用药之前就被广泛的用于治疗儿童重症哮喘的雾化治疗中。正因为它是局部用药，对全身的这个副作用比较小，是需要长期控制过敏症状患者的理想选择。长期使用也可以灵活用药，可以根据情况随时停药。然后有些人会说，这种鼻喷剂到底要怎么用？在使用之前呢，咱们要轻咬这个瓶身，就是把这样子的喷头对准我们的鼻腔，缓慢吸气，按一下就喷进去了，也不用担心它流出来什么的，很快就会被吸收。然后像这个喷头大家一定要注意，就是要每次用完之后清洁一下，否则它会堵住，你鼻子里面分泌物比较多。最近流感频发，病毒感染频发，大家的鼻炎可能都要卷土重来。提醒大家，如果可以的话，尽量买原研药，一般药效更稳定，喷头喷出来的这剂量也是更加均匀可控。毕竟一分价钱一分货嘛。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希望科技可以更加进步，大家可以早日摆脱过敏性鼻炎。摆脱不了的话，现在也尽量把症状先控制好。有什么想看的科普内容，评论留言给我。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